住院居然发现小惊喜，这是南投一位摄影师，他最近在普里基督教医院住院的时候，意外看到病房外的大树上有一只菱角鸮宝宝，他会常常从树洞里头探出头，一双圆滚滚的大眼睛还不断眨呀眨，非常的可爱。当时还有看到菱角鸮妈妈在一旁警戒，摄影师也赶紧拿出相机记录下珍贵的画面。超萌菱角鸮宝宝从树洞里探出头来，好奇探索外面世界，圆滚滚的大眼还不断眨眼，超级可爱。另一头还可以看到菱角鸮妈妈在树梢上紧盯着自己的宝贝，保持警戒。就中间最大的那个洞。这个地点就在南投普里基督教医院病房外的大树上。这珍贵画面是一位当地摄影师近日颈椎开刀住院时，在深夜意外发现菱角鸮家族现身，他赶紧拿出相机记录。下来，运动一下。结果看到两颗眼睛，对，它非常可爱。它通常都会待在这边哈，注意它的小孩子，看有没有其他什么动静。摄影师表示，南投县集集镇大众爷庙旁的百年樟树宫，过去都有菱角鸮驻足。菱角鸮宝宝出生后，还会吸引许多摄影爱好者去捕捉全家福照。现在不用大老远跑到集集就能欣赏到菱角鸮一家的生活动态，十分幸运。菱角鸮在这边住下来，然后食物的丰富度够的话，那他们就会开始有繁殖的这种现象。专家表示，影片看不出树洞大小，所以无法判定菱角鸮家族是否长期居住。不过这惊喜画面也让摄影师在住院时有了意外收获。记者曾如成南投报道。